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简科技，我是简哥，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科技解说。近期 QQ 发布了 8.0.8 正式版，这次更新也加入了许多新功能，比如弹射表情，当我们长按 QQ 黄点表情然后拖到指定区域，这样它就会触发弹射模式了，它最多可触发999个表情。好友收到后是这样的，但如果我们长按一半后想取消，那么我们只需要将它拖到最下面就可以了。当我们拍一拍好友的状态后，我们可选择设为同款状态和拍拍它。另外在状态中，这个我的心情内新增了9款心情。当我们拍摄文本图片后，它下面多了一个文件增强的选项，我们可对图片快速校准和设置效果。最后就是 QQ 可支持微信支付，当我们在 QQ 发送红包时，我们可点击这里的提示，或者我们点击这里的更换，选择微信支付即可。不过我也看了一下，目前我两个安卓手机没有这个功能，两个苹果手机一个有一个没有，可能它还在测试阶段吧。那么大家的 QQ 有这个功能吗？欢迎留言分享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